他说吃隔夜饭会生病，是不是？他在爆盆。我不知道啊，哎，新闻不是还在调查？哦，不是，我常吃隔夜饭。跟台湾这起哦，很毒很毒的，龟啊比较少，因为他一个出来卖很多家，人家别家都没事，他整个的是领导有事，绝对不是龟啊。最近那个食安问题爆了，你们有去吃过吗？没有，不是没有吃素啊。哎哎，销售系我怎么可能去比他？我今天才跟他讨论呢，我讲那龟啊，很孤单的，人家也派去，伊讲不是那个果。哎、欸，所以我不是很懂，因为我都在拍戏。他说吃隔夜饭会生病，是不是？他在爆盆。我不知道啊，哎、欸，新闻不是还在调查？哦，不是，我常吃隔夜饭、啊。跟他每天都吃哈，我们快要倒掉的，他都没事。没有没有，我都吃隔夜的呢。我吓到，我现在有点不知道怎么办。因为他都半夜回来，那我也没有冰了，我说要倒掉，他老婆说不免啦，讲伊按等个那么吃了了，所以对伊来讲都健康的啦。我吃那么久了，我也没有怎么样。隔夜饭我常吃。但是豆类啦，要很小心。是，或是你讲调味料的那种。台湾这起哦。很毒很毒的，龟啊比较少，因为他一个出来卖很多家，人家别家都没事，他整个的是领导有事，绝对不是龟啊。所以我现在其实学到一件事情，就是进去那间餐厅先看他的保险有没有过期，因为餐厅出事有保险，其他是可以理赔顾客的，保的比较心安。我会先看盈利登记证啊，看是谁。我会先看我口袋有没有钱。你现在这样吃东西会有阴影吗？会。为了几两蛋储住，因为到做指甲，我靠。哎、欸，他就是忙了一整天，死都要回来吃我们的隔夜饭。他会担心最近的食安问题吗？不担心啊，谁不担心？好可怕！我超爱吃粿条，我快吓死了。然后重点，我们家最爱吃粿条了。我到哪里都要吃粿条。没事要吃炒粿条。我最近可能就暂时先缓一下。我现在想要回家检查一下家里的那些瓶瓶罐罐。不是因为那粿条从小吃到大，你也不知道它会发生这样子的事情。没有，我相信全台湾没有人知道。可是因为这次发生这样的事情，大家对食安的问题更加一层的需要去检视它，所以就会先休息一下吧。我觉得也是等于帮大家上了一课。